赵天麟拉着黄姐去选举的时候呢，黄姐在现场是什么？两年拼四年，效法奇迈的精神。这高雄人都知道陈其迈跟赵天麟的、这个过节有多深。你看，这是赵天麟一出事，对不对？陈其迈不是帮赵天麟讲话、他第一时间呢是赶快说，应该要审慎考虑立委的布局，意思就要踹他下马嘛，完全帮黄姐铺路，所以黄姐现在很开心啊，笑得花枝乱颤的，对吧？他是觉得，你看有这个陈其迈听话啊，陈其迈跟黄姐什么关系？黄杰加入民进党的推荐是谁？就是奇迈啊，对不对？所以郭背宏现在一个劲的猛打他，黄杰根本他就嚣张傲慢双标，他不想理郭背宏，他就一直疯狂去打徐小昕。不过我告诉你，黄杰，你就继续打，用力打啊！为什么呢？你打得越多，媒体聚焦越大，那媒体聚焦越大呢，你卸妆卸得越快，那到时候你是人是鬼，大家就看得更清楚啊。